是，我已经在现场了，他还没有出来，我访问完就发稿回去，你们准备一下。 为什么想帮车房到你就访不到？陈大卫，你也太混了吧！东西收收，棉不用来了。哥。喂，怎么了？这周母亲节，你要不要回家啊？ 我晚点再打给你好不好？怎么了？你要工作？这周不回来了，去年也没有回来，你不能回来看一下妈吗？我被炒鱿鱼了。那哥，你……好了，不要告诉妈，我先挂了。 喂 ，David， 你到了吗？我已经在现场了。好，我马上发给你。哎 ，David， 追的不错哦，继续努力啊！哇塞，那边是你写的哦。 郑西过母亲节大新闻啊！哎，双子路发生车祸，哎，真的假的？大家快去追一下！可是已经有人报了，那我们追吗？没有，他是谁？双子路，不会吧？那个女高中生，然后因为没有及时收音，所以才有很严重，哎，对，还有19号。喂，119吗？ 兄弟们还有卖康乃馨吗？不好意思，我们那个康乃馨今天都已经卖完了。兄弟们，还有在卖康乃馨吗？我们已经没有了。不好意思，今天因为母亲节，所以我们很早就卖完了。没有了吗？好，谢谢。喂。哥。怎么了？你要记得今天晚上约我妈吃饭哦。 哦，公司临时发生一点事情，我应该回不去了。靠，你又来了，去年也就没有回来了耶。可是，没什么可事的，你就一起来嘛。好了好了，我现在过去，等一下见，拜哦。 子玉，哥，你来啦！你怎么会有康乃馨？我买给妈妈的啊。